你看这个位置，这就是接排线的位置，它这下面这里有个洞，那排线是从这里上来接到这里的，然后你接的时候这里要打开，这个位置要推开，推开了把排线插好了以后，这个要推回来，而且你在接这个排线的时候，必须是在关机的情况下，不能开机，一定要把设备关机。关机了以后，你再把排线接上。如果是开机的时候接上去也是不行的。